算一算，你来宜兰也蛮多趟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。哦，我们这一次呢，因为跟这个制作单位讲好，就是我们这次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所做的任何一件事情呢，都不跟你讲我们要录什么。你不跟我讲，我怎么知道？没关系，你就照着真正是类似像观光客的行程，我带你来怎么样？那我会放很松，松吗？哦，尽量松就好。哦，因为我觉得你跟傅昭荣太紧了。对，就需要这个样子，心情酸的比较紧。对，那你现在看这一排卖最多的是什么？鱼丸，对，只有鱼丸吗？米粉，对。哦，这个地方呢是在宜兰这边卖鱼丸米粉密度最高的地方，你只要开车、骑车、走路经过旁边，全部都是鱼丸米粉，而且重点是每一家生意都还不错的话，不妨你就停下来吃一碗鱼丸米粉。哦，所以我们今天很多时候就是有这样的意外，这也是稀松平常的事情。好，那还好是这个车经过之后，你还站在这个地方，真的还好，就代表说我们非常值得好好庆祝，来吃一碗鱼丸米粉。好。到当地吃特产是永远不变的定律，但鱼丸米粉是当地特色，哎，这很奇怪，因为宜兰的圆山又不靠海，鱼丸的食材从哪里来啊？来，老板，我们好好聊聊啊。整个圆山呐，哦，这条从哪里来？有，那都在卖鱼丸，每个人都在卖。啊，为什么？我先问，为什么呀？因为这边有渔港吗？这个鱼丸米粉的由来就是，从前人家当苦力的人在吃。然后就慢慢演变到现在。可是为什么不是？为什么不是贡丸？对啊，为什么不是猪肉丸或牛肉丸或者别的丸？为什么一定要鱼丸？因为当初哈，有这个鱼丸米粉，它不是鱼丸米粉。当初的原由是那个竹笋跟米粉，但那个竹笋没有办法一年四季全部都有啊。可是为什么是鱼丸？你看它整条街都是。在做的时候没有，因为找不到什么材料，因为猪肉比较贵，它唯一就是鱼比较便宜。啊，这是用什么鱼做的？跟旗鱼跟鲨鱼。旗鱼跟鲨鱼。对的。宜兰鲨鱼好像蛮多的。宜兰鲨鱼蛮多的。对不对？它这个里面放了很多料，你还放油葱酥哦。对。还有什么？葱。最基本葱啦。还有芹菜。芹菜最基本的。哦。我怎么加这么多？每一间都加这么多料吗？不一定哦。是什么时候开始这边整条街都在卖鱼丸？差不多开始。新政起来差不多20年前，20年前哦，对，开始新政起来。想哦，来了，然后来了，这个很好奇，突然之间一条街，然后全部都在卖鱼丸，而且是有一点夸张的。刚刚我们来的时候，沿路这样找，最起码有看到超过10家有，不止吧？对不对？差不多有15家至20家，15至20家。对。鱼丸在宜兰这边很多嘛，很多在卖。比如说新竹有讲是贡丸，对，宜兰可以讲是鱼丸，对，鱼丸就是宜兰的代表，对，宜兰代表，鱼丸的代表就是我们圆山，那宜兰的鱼丸代表就是圆山，对，努力要珍惜啊，这是你吃的第一餐啊，真的吗？可以放轻松吃的第一餐，是哦，但后面有什么艰巨的任务？你开。这宜兰鱼丸有别于一般印象中鱼丸的 Q 弹，它偏软，一口咬下就感受到鱼浆的鲜甜，配上大骨跟六种秘方食材熬制的汤头，再加上特制的油葱等调味啊，成就了这一碗圆山鱼丸米粉的美味。实在是难过，一个好好干哦。你难过什么？是的，一个好好的一个市场烧掉了。所以你想象一下，那个市场是这附近人的命脉。我们去出外景也是看到市场，就可以知道当地的文化。对，现在烧掉怎么办？你，我们这一集就到这里结束了吗？不是，怎么到这里结束？我们这一集有找一个人，因为他比较忙，他专门是在重建跟沟通这些市场的大小事的。哦，是啊，对不对？只是因为他忙，他也不能不来啊。是啊，那去哪找来？詹哥，等我。苗栗县月里镇因为近山靠海，加上是西部海线的必经之地，很早以前开始啊就发展出街市摊贩，历经日治时代至今已有百年的历史。3年前来，市场因为遭受火灾走上重建之路，一位关注月里大小事的秀鹏啊特地邀请我来认识月里市场。不过人还没出现反而叫我先去鱼丸店。
这间是在卖鱼丸的啦。对啊。你猜这是什么鱼？没有写，我以为有写。这是鲫鱼嘛吼？刷鱼。刷鱼哦，毛鲫鱼有刷鱼有鲫鱼哦。啊，咱咧讲鲫鱼丸甲刷鱼丸，其实拢是同款，咱拢有在讲着对啊。哦，你家开偌久啊？五十多年啊！哦，也是老店了。啊，这是一天安尼两个，一天做几个？哎，几十个哦。三点我就来啊！凌晨三点多鱼就来。对的，所以詹哥，这就是我们要找的人吗？不是啦，不是啦，就是秀鹏叫我们来的。哦。对啊，你要找秀鹏，秀鹏叫我们来这里。秀鹏要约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比较忙。哦。对不？好。你今天打刷料你好啊，我给你好领好之后啊，好好好。哦，所以你今麦叫，你今麦打刷了往这边来哦。哦。但是我现在要配料哦，麻烦你。哦，配料要回避。配料我们先出来。配料要回避。哦，我们现在你过来一点，不要拍到人家，对不对？这是秘方是不是？人家有秘方。哦。对不对？你知道人家这边有他的配料，那我们呢，在。录影啊，已经耽误到人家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就等他配料配好，我们人再过去就好了。但他刚刚在这边打的时候，我发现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你应该有看到。嗯。他在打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他放冰块进去。有，还是冒烟了。对啊，因为搅拌的过程当中，它会产生热度。热度一旦出来之后呢，它的那个肉熟了，它的弹性就不见了，所以放了冰块让它降温。哦。早期越南因为靠海，渔业发达，鲨鱼产量特别丰富啊。为了解决鱼肉不耐放，特地做成鱼丸，过程中不加粉，单纯把鱼肉打成浆，鲜味十足的鱼丸就成了院里在地特产。郑大哥从小就在市场打滚，看着阿公跟爸爸在市场卖鱼丸，毕业后选择继承家业。不过，哎呦，这个做法怎么跟我知道的好像有点不一样？我没有看过机器做的鱼丸。郑大哥，我冇看过机器，我看那种手捏的呢。用手捏。对啊，哎，一定，但是我们在捏那个贡丸或捏鱼丸的时候，不是要一个水是温温的，不能滚吗？啊，往里面放。哎，你现在那个是热水还是冷水？冷水。啊，这样子就放进去啊，不会散掉。不会散掉。所以它是很扎实的。我们是用冷水，然后就用四桶，然后一起下去煮，它的受热会比较平均。哦，当然是直接丸子就下去热水，它受热就不会平均。先下去的温度太高，因为我看都是这样子的，就是那个蹲在那边，我小时候被他做贡丸，刚刚说到边放，他一直放，旁边就有一个人，比如说放了一定的程度，浮起来的时候，然后等一下就把它捞掉，但一定有捞高的啦，对不？对啊，有的是用烧水啊，烧水你有的蒸落，伊会煮成水啊。伊是那种温水吧，把它温水。嘿呀嘿呀，所以鱼丸还是有，鱼丸和贡丸还是有那种煮太久。会一个会老，一个磨皮，自己做出来。对啊，而且以前我在看人家捏贡丸嘛，我最常做的一件事情，看这边看，捏到差不多的时候，他有时候会给我，他有时候给我捏，但我最喜欢喝他的汤。哦，那种精华嘞，啊，你汤不会用。那边啊，在那里那一锅。哎，这种怕什么？不浪费啊。下面两给这边蒸煲汤。有啊。哦，对啊，可以。要是我，我就在这边就开一间。对不对？鱼丸店，那他们直接拿这里的高汤过来，然后弄那个高汤的，然后阿弟蒸了一下丁，跨冰下等候，哎，都那么冰，对不对？阿弟是灰熊，前面玩硬，灰熊玩硬不扁哦，咬大嘴玩硬不扁。哦，我可能电线走火，无人特意纵火，纵火无啦，没啦，排除掉。阿弟可能电线，哎，这起名刚好足古啊，足古啊，这起名古你，大碗你啊。不看没出来啊！上面这边是木头的，在里面这里。哦，这里。啊，这呢？对。哎呀呀！哎，你往这边过，那边就是啊。对啊。那个梁啊，你现在哪有那个东西？啊，所以恁大家做五十年，所以一百年他们就占了二分之一。嗯。啊，你可当然不可能别搬。而且老人家拢往这边才做啊，啊，即马若是市场要征地，大家刷地，比如讲中地市啊，对，啊，人家就比较容易啊，为了免一个人去讲，哦，做起来，啊，干咪重建？重建有咧讲。尽量买吧，遐起就好啊吧。我嘛是感觉遐起就好。遐起啊，遮古董留落来啊，啊，就。我妈妈，你真的是哎，我跟你说哦，
我刚刚还在看他在弄那鱼丸，那个大姐在翻的时候，那个鱼丸跳来跳去的，这个一看就是弹性很好。哦，大哥吃完小妹可以吃了。哦，哎，说真的哦，很甜，但这个甜不是那种，那种化学调出来的东西，然后它所以它的弹性哦，我混不混几家的在啊？嗯，哦，有没有粉？没有粉一吃就知道，纯天然，而且很嫩哎。没办法，你胡椒更没救。我差点把牙签吃下去了。胡椒，我最爱胡椒的。哎，人拢叫我白胡椒王。嗯，我前面有掺白胡椒，啊，正经啊，高叉味里面大家拢讲五香五香，其实胡椒也这个，对不？嗯，这个是什么啊？油葱啊！哦，油葱哦，客家油葱吗？好吃。嗯。莫怪恁没有等。好想来口汤哦。我今晚就不来了。安那个？我现在很想来口一碗汤。我觉得来跟让你试验一下哦。所以你本来用刷鱼嘛，而且嘛更加便宜了。现在鱼出来差不多嘛。哦。鱼差不多的鱼也靠差不多无法。所以看啥？专门去抓鱼的时阵，是做好都无同，都无同，都都偏。啊，这款最好食的啊。啊，你就是爱去控制，现在爱去控制。对啊，还是鲨鱼，它是以前鲨鱼跟现在是有差了，因为鲨鱼现在真的量比较少。嗯。所以其实就是放了鲫鱼进去。哦，但是这样子很嫩哎，很好吃哎。它没有，你是很明显知道它没有粉。对。所以有的弹性够大嘞，都是那种加硼砂，加那个不是啊，不是啊。那弹性够大，你更便宜。有一些卡德兰胶，没拿卡德兰胶了。那个这边的关东煮那些很多就是用卡德兰胶。对啊，它那吃起来所以那个脆到有点离谱的，那个都怪怪的。哦。对啊，这个才是真正的弹性。嗯。哦，而不是那种脆到的一个离谱，因为食物不会有那个味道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秀峰不秀峰？不是，终于想起来要找秀峰。他终于想起来要找秀峰。我只是不想定那定他。没点点来，你看，他跟秀峰没点点来。好，你刚约个家，你不来。不来。那要去哪里找？还没有。哦。来找秀峰。好。哦，大哥谢谢。谢谢。哎呦，我的鱼丸都吃完了啊！秀峰来嘞，没关系，好在有郑大哥的介绍。当初市场火灾啊，烧到鱼丸店的隔壁哦，好在影响不太大。同时啊，怕老客人找不到，所以郑大哥就决定继续留下来了。肚子饿了吗？记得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持续锁定詹姆斯的速度料理。吼吼，加班喽！